大家好，把馒头丢进滚烫的油锅里，瞬间就变成了一道经典美食，吃一口就忘不了，比大鱼大肉还要香。首先我们准备2个大馒头，馒头不要用刚刚蒸出来的，用吃剩的馒头来制作会更好。先把馒头皮切下来，再改刀切成薄片，厚度在1公分左右就可以，再把它切成2公分左右的粗条，最后把它切成菱形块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剩下来的边角料也不要扔了，可以拿来炸丸子吃。全部切好以后，准备半碗清水，把切好的馒头全部放进水里面，浸泡10秒钟左右，让馒头充分的吸收水分，泡的时间不要太长。10秒钟以后马上给它捞出来，如果泡的时间太久，馒头就碎了。像这样把它摆在盘子里面，把表面的水分晾干。晾好的馒头块表面摸起来是干的，里边用手一挤还有水分，像这样的状态就可以。现在我们开火把油温烧至6成热，筷子放下去能够迅速的起小泡就可以。这会儿我们把馒头一个一个的放进锅里面，处理过的馒头一点也不会吸油，里边全部都是水分，表面的水分已经晾干了，它也不会溅油。全程开中火慢慢炸，一直炸到表面金黄酥脆。炸的过程中要不停的翻动，让它受热均匀，这样炸出来的馒头颜色就会非常的均匀。全程大概炸5分钟左右，炸到像这样的状态就可以，表面金黄酥脆。用漏勺把它控油捞出来，我们来听一下，有这种酥脆的声音就可以。接下来锅中加入50克的清水，30克的白糖，开小火慢慢把白糖熬至融化，熬成像这样有一点黏黏的淡淡的黄色就可以啦。然后把炸好的馒头块倒进来，快速的晃动锅子，让每一块馒头都均匀的裹上一层糖浆。哇，好香啊，现在已经是满屋飘香了。馒头这样做出来真的是太好吃了，它的口感外酥里嫩，香甜可口。虽然是油炸的，但是里面一点也不吸油。如果你喜欢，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哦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